蒸豆腐这个不到10元成本的美食，在过年大鱼大肉吃腻的时候，来上一道清淡解腻的菜肴，也是很不错的选择。大家好，我是豆豆，关注我，分享我会做的每道家常美食，每餐不重样哦。豆腐这个食材自从被发明出来后，就一直是中华菜谱不可少的菜肴。你都知道关于豆腐的哪些故事和传说呢？在评论区里告诉我哟。这道菜就一个字，蒸。准备一块硬一点的豆腐，改刀切成宽宽的豆腐块，大概5厘米长、3厘米宽、1.5厘米厚。切好后呢，把豆腐块整齐地码在盘子中，准备几颗小香葱，改刀切葱花，然后装盘备用。几个大蒜头切蒜末和香葱装在一起，葱花呢留出来一点，咱们等下来点缀豆腐用啊。接下来准备调制调料汁，在碗中倒入2勺生抽酱油，然后1勺白醋。白醋呢是起到调和味道的作用，其实也不酸的啊。蚝油倒入3勺，豆腐本身没有什么味道的，也没有加食盐，蚝油也可以调和咸味。最后倒入2勺辣椒油，然后搅拌均匀，这样食材就准备完毕了。接下来咱们上蒸锅，在锅内加入适量的水，把装调料汁的碗放在里面。如果有大蒸锅，放在蒸屉上面就可以。把装盘的豆腐块放在碗上面，盖上盖子，大火把水烧开，然后关小火蒸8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把蒸好的豆腐块端出锅，把蒸出的水分给它倒掉，然后把料汁浇在豆腐块上面，这个美味的蒸豆腐就做好了。豆腐本身的清香味，加上料汁的味道，别有一番滋味。先来吃上一块尝一尝啊！喜欢豆豆的视频，请关注、收藏、分享起来，豆豆离不开您的鼓励和赞许。谢谢您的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哦。